我迄边人，大家都很爱种甘蔗。平常我就伫庙方做事，下个时节手老师太人大最久。不过了下我们去小鸡强庙，然后变做了下时行嘅网红，今日奥多拜去公路旅行，大家挺爱跳下来去了哦。客家开课，客家开课，客家开课。哇，行唔错路咧，我从台山县去到了台十三县咧。哦，可能阵风调那很纷纷。台山县係從龍潭到豐原呢一段，按到中豐公路。喺台十三县哦，係從新竹嘅香山到豐原呢一段，按到台十三县。我看，我小紅做嚟騎幾久，騎到豐原。哇，很正哦，披蒙沙盐呢，大家可能看唔出来，那边嘛可以做菜，那边面在水区，可能像个大草原嘛，做嚟做个大草原，因为你啊欠水，用山上已经无落水，你没有你迄个农业嘅太险，不错，你农民要从头用到水，水对人类嘅生发要去动重要嘅东西，不错，你平常时用水就较上调诶。其实啊，咱按看有伊都苦中作乐啦，因为农民因为耕种人啊，伊都靠水吃饭呢。那算一个期间限定的秘境。我刚刚从面底水库下来，汤菜听人讲啊，来到头目一定会食一碗面做粥。你说，大家好，什么？呛温你哦，即做埋很多卵黃面。卵黃面咧，因為面皮包加卵去做啊。哦，哦，古說唔係攞杯加一隻卵喎，唔係，係因為加面做。面係產卵用嚟做。哦，試看咧，試看咧。好吃，好的。可是俺芒市以前来说比较好吃，因为加碗很多吃碗的面都是很好吃。很錯，就是我用硬嘅碗，唔會變塑膠碗唔好。呢一面哦，特別是講洗起來啊吼，嚼勁很一做得啦吼，弄嚟就即家做嘅，特別係啊。加面懂 Q 啊，係啊，連同款。試看咧。哦，有得鹹，俺好吃鹹嘅。客家人哦，東鄉，客家人他重口味。其實我看攞杯東涌住宅區啊，你有冇去呢邊啊？本來係即間屋啦，佢會做啊吼，做嗰種講家人家可以專業啊。啊，你下後面做我因為冇講想講即間地方啊吼，佢唔會歡迎你面色，啊即間就搭起來，啊盲地啊，康個地方點都較好。你下 FB 有防騙，哦，就一撒傳一撒，一撒帶一撒，啊大家就過來啊。快睇嚟，你下播出以後，該落落去排列嘅。喺有一 tip 咧，所在講係即間滷蛋咁嘛。你下客家人未當好食嘅哦，比如按糖條啊，按用爛鐵啊，地包落蛋黃啊，有落嘅，即係多糖條地包嘅，增加濃郁感。安排大家來調播嘅時間。所以嚟食面，烘嚟啲肚張啲哦。
浸到嘞！哇，银老眼波出去两片，有银冇？慢点啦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嘿，你好啊。银老眼波，要啊总共两片有5斤。 5斤，嘿，哇，你公司啊？應該出去嗌胡夢米啦。胡木米啊，胡木米都有啊。我看下胡木米以前我過層層的關卡，好啊，好嘛？唔怕，嗌唔驚啊。那邊都嗰片啊。我同佢嘅硬嘢，你都也係我哋。哦，哎呦，好。呀，來。剃刀，好摸波一層，好，先一來，講呢。啊，一定會愛用，會愛用就錯了。對，都安尼，好，安尼一來慢慢我冚過來，哈，嘿。過來打剃一層，哦，你要懂槍密室逃脫呢，哈。剃3層，拍攝的都一樣。哇！係，看到嘅哈。哦，地位上到樣嘢啦。哇，先講。5斤樣嘅。哦，睇下寬，你按太皮呢？哎，你一包去嘛，嗰種。做有機的，你下就做太空包，因為你可以用嘅椴木或者是一般的木材的時候，麻煩，因為叫我去林務局嗰邊申請樹種來源，我係咪有機的，所以當麻煩，所以簡單的部分都可以用太空包。我說夢蜜也算係一種菌，對不對？它是腐木上的一種菌，但是東西當中就是有機質長出來的木蜜啊，同一般的菌類，我看有地方它有脂肪，所以佢煮起來會像椰有嘛。好，所以起來蠻有一些滑嫩 QQ 的感覺。但係佢黏軟還是濕濕的呀？濕濕的哦，正常啊，因為人濕土啦。我們的木耳都很多果粉，我們摸外面，不要摸裡面。摸裡面的話，果粉會被你摸掉。哦，這邊的果粉被你摸掉，有沒有？就是幹嘛個用途誒？就是不吸水，冇必按到水到地方，這是保護層。雖然講不要木棉，不要下巴。還有你搞矮，好啊，搞矮用我只看到冇。來去了，耶下去，胸大聲一點。哎，走，按呢，哦，按那個吃寬，好，按那個吃寬的。係啊。淋水，先吃寬的水，淹呢下去開始當個下半的精油。好，45度角，下半淋的爽。好，你說什麼？好，吃寬的。哦，哇，水蒸氣哈，來較激掉誒，夾掉色，愛用的嘛。係。那款記憶包迄塑膠袋，愛用淋，用淋的多。唔怕，都係你淋，愛用的嘛。叫淋摸杯，唔係淋地杯，係。哇，愛用算細神啊。對啊，就等於細下神係咪？有色都好。哦，加切的，跳色。跳色可以用乜嘢？摸邊淡淡丁丁。會爛鐵的嘛。係，跳色會出拳。哦，細神哦。嚟下杯地位，如果下杯冇排到。哎呦，好，走，坐着，有拉色的，先不用踢了哈。哦，跳戲。三忙辛苦嘅哈。用算個紋飾哈。將眼紋飾裡邊，所有嘅紋飾都下邊一塊空嘅，以前嘅唔啲黑燈嘅，唔同風都上拍拳，全部冇咧。都冇。我講。啊，你倆做得扎寬了？做得啦。扎以前我教你要扎，先拿一包出來哈，一鋁哈，來。一擺來，你都來到地巴嘅，地巴有嘅個木屑有冇？來準咯喲，冇來幾下擺，冇第一檔來熱咯，好冇？木屑，樹哈，來等咧，準備咯，1、2、3，拉得下來，看到冇？木屑都壓，來幫我，壓幾把，考驗技術。2、3，來看喂，沒事。冇泥槍，做埋可以嚟按你泥槍給它看冇有血，都地方殘留哈。冇泥槍，我用樹枝一刻出來。你吃到夢蜜，可能做得做香水，用吃鹽嘅用。我們慢慢的要去走生技的產業，而事實上會做給爽身粉、護手霜，不只是可以吃，還可以用。剛很講做庫裡嘛哈，人家夢蜜用手機遙控，手機嘅輕的。哇！如果健康的這個東西，因為加跳色的，溫度濕度都98的跳色的，哦，哇塞，大風，濕度都冇處理嘅。哦，來切特了。你唔是做這，你是夢蜜。哦，你，快用把該東西做啦。好，你。
你那片风景动江呢？哎吼，你那迄嘛该输。这个阿妈有种安的复茶树，这嘛种无木蜜都复茶树所好，因为复茶有在后出，它有散发着70倍的芬多精。哦，刚好我在木耳周边有一些菌，不好的菌给都用来就杀菌杀干净啊。你要算一个自然农法的一种方式啦。对，所以你刚刚来踢奶，种它草生栽培。如果是太干净的土地，它零下的湿度、温度都会不对，小昆虫啊、萤火虫啊，给到都唔会乱。哦，不错，小熊哥记唔迄难食哦，记唔迄无上迄大臭哦。你迄因为到迄生态嘅环境好。啊，你买迄嘛该？哦，原汁原味的无木蜜，无糖的，系，无加乜该？来试看。好，这款呢？滑溜。哦，还有一粒一粒的口感哈。哎，今天就让你喝这等大杯，同贵嘛。哎，我讲都加钱。好，讲价钱就爽感情。哎，这个用滴嘛，哈，来干杯！这个用滴，辛苦你。啊，年时节了，今后带其他先买品油嘛，去看很舒服的地方。哎呦，哎，你俺们就会看业绩。你起先买多少钱啊？做嘛了？我你要不用讲一下。冇，自家去，好啦，自家去啦，自家去咯。哦，他看，你要压紧，按讲，你讲，按讲。哎，我老太家小姐哈，你啊片啊，东王有一个糊的，加一个人带啊，加很多漂亮海。啊，肉你啊片很多公干，哦，啊，过去改片呢就是美丽斯啊，啊，山档该大家看得到吗？那个亮亮的一区，该就会联合大学的八甲校区啦。下面有个七彩的星，来请你拍照。自拍，耶！强哦，然后呢，哦，约会圣地，好啦，差不多就按有，攞去几杯，攞咖啡试啦。人家回想，因为小城头嘅迄个欠水嘅面的水库，意外本来发现到一个无空嘅建设，一个秘境，在来到该乱蒙面，该风嘅地都会当地哦。含有共同研究欠嘅小熊哥，搞爱摘木蜜，当成起抓落到抓片，看压紧，按规日选下来，7分的分数应该100分有哦，算成功嘞啦！也咖啡咩试下摕咧，通到去做咧，拜拜。